佛法里边有很多很多法门，你们经常在深圳或者在哪看到很多法师啊，教授很多法门方法，那些所有的法门，佛法号称84000法门，就是说无法门太多了，甚至喝茶吃饭都是法门，其实都是只是能够切入你的，让你的心性里边能够反省，这都是法门，知道吧？能够一下子碰触到你，让你反省，这都是方法。就说这些法门都是工具来的，它不是真理，只是。不管多好的法门是平等的，所有的法门都是工具，就像你有个工具箱，里边钳子、改锥啊、斧子、什么榔头，全放得满满的。你觉得今天自己被欲望牵引了，或者什么，找个榔头来，还是找个改锥来，能对峙一下？有的法门是导引你的，就像你被洪水离在坝里边了啊，就是说有的法门是对峙的，你不是洪水泛滥了，好，我给你垒个坝，把你拦住，这是对峙法。有的是说我给你挖个渠，把你引出来，让你不要那么伤害到自己。就是说法门不外乎一个对峙，一个导引，就是工具啊。你所有的方法，所有的修禅定啊，或者是修任何都是方法。就说比如你们听过的，说是数呼吸啊、观呼吸啊、念佛号啊等等，那都是工具了啊。然后打坐啊，甚至到最后说练什么瑜伽啊、什么等等气功，这都是方法，这都是工具。都可以拿起来用的，到关键时候，只要它能治了你的病，那一刻，因为你执着在那儿了，你就病了、痛了，只要它治，拿工具来治，改锥也行，刀子也行，没问题，都是工具。就说要活学活用，但是最高的界地一定要懂，佛学最高的领域的东西一定要懂，然后你才能选择工具。这2个小时，他们能不能站起来？还是一定要坐在那？没所谓啊，很自由，可以随时流动，也可以坐下去，也可以随时出去，就是上车或者在外边叩头大礼拜啊，在外边转悠都可以。但是，一般他们就去年从一开始大家做不了，就持续3个小时，到现在基本上都没问题。就是如果做的话，只是他们必须想清楚为什么做。有时候做，我为什么要做，他就搞不清楚了，然后我忍受了，但是现在就很轻松的要做下来了。现在就是今年就是很多的理论上的补充了，就是不是在练腿了，就是说你做3个小时也罢，2个小时，其实不是说为了做而做，不是为了学佛，不是为让你练盘腿的，是让你心要定下来，但是你这个心定是要就成了重点了，就是说那就开始要质量了，那我3个小时我能定几分钟？这才是问题。那定力也不是重点，佛学不是来修定的，定只是增强了一个承受力，而且定还有一个目标，就是说你晃动的时候是看不起杯子底下的杂质的，你定下来的时候你能穿越真相，只是为了让你看清楚，所以定不是终点，定还是让你为了看清楚你杯子底下有什么东西，看清你自我的那种虚幻。但是现在就是说，如果他们继续做，就是定了，心静了，心清净，以清净给定为重点。其实如果，其实在这个过程中，就要不断的，比如说讲经啊，或者有一些开示啊，这样子，他们在这个不断的过程中就会逐渐，虽然并没有达到四禅八定，说阿罗汉的定啊，十地菩萨的定，虽然没达到，但是因为佛的戒地不断进入。因为佛陀的戒地不断进入，这样子他们可能在很低的层面就有开悟的可能，就是突然就切入到空实相里面，切入到空性里边，但是他并不能，因为他自己的定力啊什么都没到达嘛，不是自己看到的，只是佛不断的说导引他进入了，不是自己证入的，是佛的戒地引导他进去的，他们都修得很好，他们都修得很好，真的不错，我觉得真的也不错。去年坚持了1年多了，我们静坐一直从一开始真的连40分钟也盘不起来，到现在几个小时都没问题。
然后说，而且对佛学的一些领悟，我发现从一开始讲就坐在那也就直直的瞪着，到最后现在开始能够有一点互动了，就是那种一起开始起化学反应了，我觉得这个已经很了不起。晚上有人住这里吗？没有公司，因为上边还有公司嘛，都到晚上布防就全走，没有人住这里，只是走得晚，有的可能11点、12点才走。林老师，现在你不用盘腿，你不用盘腿的，你坐在凳子上就可以了。睡觉的时候，不用什么？不用盘腿，不用走盘，走个柜子准备盘在是啊，老师准备盘在柜子上，所以有点辛苦，我觉得。我也喜欢，觉得盘上舒服，以舒服为原则，后面惦记一点，觉得舒服就只盘。昨天刚搬进来的那个，老师弄了一个佛堂，先弄一个小西房间，做一个小佛堂。也可以，就是说有时候说大的那种的，就是有禅凳啊什么，咱也做一下就可以。这因为其实对你来，很多东西已经不在这个层面上，这已经修禅定啊，修这些已经对你不重要了。你要说对佛学的东西一定要去体验一下禅修，那对你禅定不是重点。最主要的是，因为你的有些东西你已经放下了，其实定的目的是承受，你知道吧？通过定来承受，就说能承受2级，它会变成承受8级了，这是阿罗汉的寂灭定啊，他变得对这个世界的就生命的欲望，包括外在的境界，就转不了它，一切东西在他那就像鸡蛋碰石头，撼动不了它了。其实这种东西有的你就要天生你就有这种定，就是最重要的是。其实到最后，大乘菩萨他要破的是着相，着自我的相，着众生相，不是说他有自我，是他着自我的相。因为着众生相就是着自我的相。那么众生哪个好，哪个不好取舍，你看不到众生都是佛，这就是着众生相。着众生相就是着佛相，就是说他还有佛可成。他最后原来不着众生相，不着佛相的时候，原来一切诸事，一切都是就是这样。本来就是每一粒微尘，每一朵花，一片叶里边都含着圆满的佛性，都是空性的视线，都是你的视线啊。其实你只是在见地上最后的圆满修正，这是也是需要修正一下的。就说只是理论上我们懂，但是没有时间去完善这一层面的话，还是有时候会那个习气欲望，有时候还会牵引，有时候还会烦，就是说觉得有时候还会烦恼，有时候不自在。会影响自己，打扰自己的自在的清净，而且有时候会不容易喜悦啊，从内心真正的喜悦会弥散出来。偶然破一下众生相，破一下佛相，我觉得 OK 了。没佛可成，我们就是本来就是。这时间长了，眼根有点染，眼根啊，看见怎么这个佛变这样了，分别了嘛？是也知道都是佛，但这个佛就是不顺眼，我感觉这种佛怎么视线的好难受，让我好不顺眼，这就是分别嘛。我们眼根还有一些东西，因为不能把娑婆看作极乐世界嘛，这个就自己不舒服嘛。其实所有的到后期修正的都是破这个相啊，分别相，破空相，破分别相。其实这个时候，有禅定功夫就太容易了，就根本就不会动都不会，连个毫毛都动不了。但是没有禅定的话，其实直接从政治上动，进入切入就 OK 了，就圆满了。
但是修禅定还有个好处就是，通过禅定能开启神通，这也是如果喜欢的话，要修禅定啊，定力好的时候，力气能量会聚集，然后呢，有些脉轮会打开。但是你知道最高境界到达不了，开了打通的会有再堵上，所以如果最高境界到，它就不再通达，它全部通达，一旦打开就全通了。所以很多人修几十年的那种，就直接在肉体上修。他知见没到，所以他始终在这个我的这个躯壳里边修，他是无法天地合一的。他因为有个我，他怎么能有天地合一呢？有个我，你就是与这个世界隔离的。只有一个小我，那小我，他能量再大，在意识层面，他只要有自我的东西，那他就是与天地隔离的。那他的气脉就这1.6米，就这点，他怎么能通天彻地吸收宇宙的能量？他只是静下来，慢慢聚集，有一些感受了，有一些体验了。在自己一个肉体里折腾，因为动的时候我们感受不到内在的，那慢慢静下来了，那甚至我们会听到血流的声音啊，心脏蹦蹦蹦跳，好像出神通了。其实只要每个人静下来，都可能会达成的。很静啊，它很寂静的时候，其实那是人的正常的一些功能。看到一些浮光掠影啊等等，这以为出水，其实这个还不是。要打开自我，然后跟天地合一，你动用天地的能量来完善自己的气脉啊，这样的打开，把所有的脉轮开启，这就是神通就出来了。这个要靠定力来完成，要靠一个就是养聚气啊，要慢慢不动，身心不动，既然不动啊，身跟心都不动。因为如果你出来普度众生或者做事的时候，你的身心要跟着众生的频率共振嘛，要动嘛，要度他们。但是你要回去闭关，你去。身心既然不动，坐在那就聚住那个能量团，然后慢慢，然后它是中空的嘛，没有度天是不是中间一定是空的，这是宇宙的真理了。那个能量团中空就是那个单啊，它聚，只要你不停不动，它的体积就往回缩，到最后中空的就会爆炸，体积越来越小，爆炸以后呢，就是单，就是那种就会冲开你的所有的脉道，转化脉了。这些不断的爆炸，不断的每一个细胞不断的爆炸转化，然后到从气到能量团到然后就变成光，进入光就是天人的等级了。你可能会出现天眼的能量，即使你天眼没打开，你就是肉眼看这个世界已经就是有时候天人的等级会容易偏着于就是静止，就会脱俗，这个人会觉得他不再俗气了，他会脱俗世俗的很多利益。这些东西他不太很看重，就是说，但是他偏近于就是说，觉得很清净好，就喜欢那种清净的生活，喜欢干净，喜欢完美等等。这就是天人，就是在气脉转化到天人的等级。但是比如说，吴老师心性上已经完成了，所以他就不会在进入天人光的等级的时候，他不会执着天人的那些事。他知道你就算看见脏怎么了，你不会分别的。虽然你眼睛也是喜欢看美的，但那个脏你也不会排斥它，知道吧？你会容纳它，包容它，这就是见地上已经到位了。那就是不断的从这个光逐渐的转化，这个光的等级和最后进入之中，就像空明虚空，就是只是亮没有光，这是一个等级。然后这种空在最后再破，没有虚空，在这个空里边就开始生出相来，空中生相，真空就开始。它在佛教就是空神妙有嘛，就是空中你会发现，那显现的相就不是一道了，3界6道全在里边，你就可以看到哦，原来宇宙这么多生命在这，是从你的空相里边显现出来。然后你显现出来，你又不着相，你知道这个显现出来，这个空相也罢，这个有相也罢，还是虚幻的，你两边再破，这样就圆满了。这就那个时候你实现的就是实相，这就叫实相。实相是什么？是什么就什么，没什么了，喝水就喝水。你折腾什么虚空天人合一干什么？啥也不折腾了。但是这是一个系列的生理转化的过程，但是它也跟你的心息息相关。你的心性达不到，这个气脉转化是最后达不到的，漏尽头啊这些5眼6识头还是达不到的。但是如果你见地到达，如果你一直闭关，这样子可能几年下来，如果是把能量聚集起来，有可能5眼6识头全部出现。就这样，你就开始修这个生理嘛。但有的修到光化的时候，就是光层次很高的就红化掉，就走掉了，没兴趣。
知道吧？因为他这个时间就因人而异。如果芥蒂达到最高，那么他可能修，因为比如说举个例子，比如说吴老师你现在达到最高了，你要修肉体，那么你可能这个肉体毕竟是你除了吃喝拉撒睡应酬以后没多少时间，就算是全闭关，你可能除了睡觉啊、吃饭等等，那么可能得10年20年把这个肉啊全部光化，每个细胞都光化，这个是需要时间的。那么其实他再修10年20年他就没意思，有时候觉得我干嘛要修这个肉体？这个臭皮囊迟早要丢的嘛，是吧？就算修的再美，修成一个色报身，就算修的无所不入、神通具足，你觉得跟大家玩一玩嘛？你在他们面前变个样子嘛？跟他们，我逗你玩，我逗你玩，就是玩魔术一样，变成女的变成男的，就没意思嘛。就是没有人去这样子折腾，就觉得有点，就是不跟大家玩了嘛。就是只是说，当你到达的时候。其实已经回来，能为大家做些什么就尽力的做了。你知道，你就算是把色身转化完，对众生的帮助也不是很大，只不过是让他说，哇，老师那么神奇啊，我也跟他学一学，只是让大家增加一些好奇和欲望。而恰恰是他要发心去成佛，恰恰是要从他内心去了知这个世界的虚幻，还有他的生命轮回的苦里边，他要解脱，有这种欲望的，并不是让他去羡慕你啊什么。所以佛不用神通度众生的，但是也不是说完全不用，因为神通也是个工具，有些人也可以。如果你戒定到位又拥有神通的话更好一点，但是也不用说刻意的要去修10年20年转化这个细胞肉体就没意义。可能到转化完了我们也老了，是不是？就算我们又翻回了怀土，回到16岁了。你这边这时候再活一次，再从16岁再活过去啊，就没意思了。而且很多姻缘错过了。那你跟你有缘的很多众生已经死掉了。戒谛是很重要的，最后的圆满，戒谛非常重要。戒谛，然后破种种相，然后破尽了，剩下的就是你选择怎么修。选择闭关修气脉，修身体，还是选择出来弘法，还是选择去以某种方式去利益别人等等，这就是在你选择了。他一般的所有的你达到修正到一定程度都会走出来，因为他的慈悲，到一定时候他那种爱个慈悲就出现了。你醒来了，众生都那么辛苦在里边，而且很轻易的你就会出他那种执着点带出来，为什么不带呢？一般都会放弃自己的修行。